可怕。手淫导致工作不顺，出错率大增。作者：世界手淫。告诉各位，手淫会导致工作顺，是真的。本来还不太相信，但最近我连续手淫两天，结果隔天工作马上出错两次，导致拖到产线进度，不但被同事念，还被客户催，真的是很邪门。本来我工作认真，是很少出错了，可说几乎没有，结果这次竟一下出错两次，令我直接想到是手淫害的。我觉最大的原因应该是我手淫后精力不足，身体疲累，注意力不集中，导致做事出错。也有可能像很多师兄讲的，手淫消福，福报不足，就开始出现各方面不顺的现象。天哪，好可怕，我再也不敢手淫，感觉手淫的代价也太大，我可不想被老板 fire。 劝大家不要再手淫。对了，也有师兄建议我念诵大乘离文字谱光明藏经，说戒淫的力量很大，还能有很多菩萨来保佑，净化家里磁场，并大大提高财运。刚查了一下，很多人财运不佳或是工资不高的人，念大乘离文字谱光明藏经好几百遍后，财运都变很好，有人还买车买房什么的。好吧，我也决定要认真念看看了。版主补充：黑色右指三角形，黑色右指三角形，黑色右指三角形，大乘离文字谱光明藏经免费恭请，下面图片的版本。Original TMP PHPYLICDI。 黑色右指三角形，黑色右指三角形，黑色右指三角形，大乘离文字谱光明藏经免费恭请。